春晓，五言绝句，唐，孟浩然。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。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。春晓，孟浩然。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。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。春晓是一曲轻音乐，您听，这里有鸟儿的叫声，鸟儿们对于温度的变化是敏感的。春天来了，它们唱出欢快的歌。一个叠词，处处，就把鸟儿们在枝头叽叽喳喳飞来飞去，春意融融的感觉写出来了。您听，这里有风雨的声音。虽然孟浩然还赖在床上不肯起来，可是他回忆起晚上下过一场春雨，不禁担心起那些花儿了。想象一下，在一个美妙的春天，夜听风雨，朝闻鸟啼，再伸上一个大大的懒腰，人生还有比这更轻盈美好的事情吗？